太阳锥尾鹦鹉体长30厘米，体重120至130克。这种鹦鹉鸟体大部分为金黄色，头顶、脸颊两侧、下腹部和背部下方都带有点橘色的色调。尾巴内侧的主要腹羽为深绿色，并带有点金黄色调。翅膀部分的主要飞行羽为深绿色，尖端有蓝色。翅膀外侧的次要飞行羽为金黄色，并掺杂些许深绿色的羽毛。眼睛外带有一圈白色的裸皮，鸟喙为黑色，虹膜为深棕色。幼鸟体色和成鸟相同，但是头部的金黄色带有许多绿色的羽毛，翅膀也大多为绿色。保护级别列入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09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。濒危在我国属于2级保护野生动物，个人未取得野生动物饲养和经营许可的，禁止个人饲养、买卖、运输，违者会受到法律的制裁。